11月7日凌晨 ，EDG 电子竞技俱乐部以3-2击败 DK， 勇夺2021英雄联盟全球总决赛冠军。一夜之间，一组数字7777火遍了全网。然而冥冥之中，就是这个 EDG 再度创造奇迹的地方——英雄联盟 S11 总决赛举办地冰岛，在航空距离上正好和我们的祖国相隔7777公里。虽然 EDG 没带厂长去世界赛，但七的意志依旧还在。冰岛对于大多数人而言是一个相对陌生的国家，但却知道这是一个 EDG 创造辉煌的地方。今天就让我们看一下 S11 比赛举办地冰岛这一片 LPL 宝地，你所不知道的地方。冰岛被视为北欧五国之一，是北大西洋中的一个非欧盟的岛国，位于北大西洋和北冰洋的交汇处。它的首都雷克雅未克就是 S11 的总决赛的举办场地。据了解，其国土面积为10.3万平方千米，和我们祖国的浙江省不相上下，但人口却少得可怜。据最新的数据显示，冰岛只有不到37万的人口，只有浙江省的1/158，连我们祖国的一个县城都比不上。冰岛纬度比较高，并且靠近北极地带，有很多人就会认为这里气候寒冷，环境恶劣，不适合人类居住和生活，因此造成了冰岛地广人稀的现状。但事实并非如此。据了解，冰岛地大物博，有着非常丰富的地热资源。另外，冰岛深受大西洋暖流影响，全年的气温都能够维持在-2到10度上下。冰岛从名字上看就是一个被冰川包裹着的国家，但冰岛除了有1/8的土地被冰雪覆盖以外，其他地方都是绿草如茵。据了解，冰岛到处都是硫磺温泉，当地人非常喜欢泡温泉。冰岛人长寿可能和泡温泉有关。这里的蓝湖是著名的地热温泉，有着天然美容院的称号。除此以外，冰岛这块宝地还汇聚了火山、雪山、黑沙滩、苔藓草地、各种瀑布等各种地貌，是个绝佳的旅游胜地。除了美轮美奂的风景外，冰岛还有很多独具特色的地方。因为冰岛靠近北极圈，极昼极夜非常明显，失眠的小伙伴还是不建议夏天去冰岛，不然晚上没睡2小时又会被初升的太阳给吵醒。冰岛虽然看上去寒冷，但到了晚上会非常的浪漫，这里的极光很美，但出现的时间却无法确定，经常在人们毫无防备的情况下出现，就算是当地人见到了极光也会欢呼雀跃很久。所以如果有人在极光下向你求婚，你该有多么幸福和幸运。另外，冰岛还是一个美女泛滥成灾的地方。据了解，这里的男女比例在1:2，在这儿有近一半的小姑娘找不着对象。男女比例失调，在我看来可以说是冰岛人口稀缺的原因之一。据了解，冰岛生育率极低，在整个欧洲排名2。说到这儿，就会有人要问了，也许生育率低是和经济压力有关系，然而冰岛却极度发达。据最新的数据显示，2020年冰岛的人均创收直逼8万美元。那这是一个什么概念呢？在我们需要努力10几年才能买一套房的情况下，他们只需要1年就能轻松拿下。在冰岛拥有最高创收的职业，不是什么经营老板和高级的管理人员，而是每天都要出海的小渔民。据了解，这里的贩鱼大户出海1年就能赚上好几百个 W。除去渔民，据了解，在冰岛就算是卖冰激凌店里的女服务员，年收入也在30多个 W。哎，但羡慕归羡慕啊，冰岛的物价也是出奇的贵。有人说，冰岛的物价在欧洲所有国家里排名第一，甚至比瑞士、挪威都要高出至少1倍。平常我们在快餐店里的一份汉堡套餐最多不会超过100元，但在冰岛一餐没个500块可能都会吃不饱。我们平日里价格最为实惠的蔬菜，在冰岛价格直接翻了几10倍，一瓶3块的可乐都得要价20元，更别说在这里找落脚的地儿了，没有4位数都只能是露宿街头。当然，冰岛物价高也无可厚非，毕竟它的地理位置特殊，岛上土地被火山岩覆盖，难以找到可以耕种的土地。那另外，这里人口稀少，不管是发展工业还是农业，难度无疑都是在愚公移山。冰岛这个欧洲国家人少而地薄，又处在关键的位置，那冰岛怎么做也不会过得太差。但让人津津乐道的是冰岛的足球。2016年的法国欧洲杯，冰岛以黑马之姿打入8强，实在令人赞叹。不到40万人口基数的足球队，竟然能在欧洲杯的淘汰赛上一展风姿，真是让我们赞叹之余也匪夷所思。据调查，冰岛这个地方没有军队，但却是世界上最和平的国家，它的和平指数一直在全球第一，稳居不下。虽然冰岛有着令人不适的地方，比如让人欲哭无泪的物价以及剧烈多变的天气变化，
但作为全世界最安全的国家，这个地方还是非常适合旅游的。